真行啊，都开始替我做主，给小牙安排新工作了。这是你和聂婷婷合计好的吧？龙生万峰真厉害啊，一届实习生培养出这么多妖精。聂婷婷怕小牙不喜欢他，来了润金给他扫鞋穿。你呢，为什么不希望小牙来？其实你的心情我都懂。哎，你看过那种推销的广告吗？什么青青的草原，无边的沙漠，如镜的水田，说起来都是人间仙境，但是当你去了之后，你才发现水田里都是泥，草原上全是垃圾，沙漠能把你热死。其实这种雾里看花的美感，一旦关掉滤镜之后，是经不起审视的。那我和小牙呢，这么长时间打打闹闹，已经经历过全方位无死角的仔细审视，但是我对他的感情从来没变过，所以我觉得挺珍贵的。那咱们俩呢，其实就应该享受这种距离所带来的美感，一旦近了，这种感觉就被破坏了。赠人玫瑰，收获鲜血。陆总连拒绝都能说得这么优雅，在你跟叶枫争马小牙的时候，有想过保持距离产生的美感吗？我觉得你就放下执念，活出自我。该来的早，该来的晚。我早料到你会把陆总叫来。哎，废！悠着点啊，这打坏的不算工伤，公司不赔。你那么七七八八干什么？说明刚才袁大卫提出的要求，你心里面默认了，同意了。你说实话，这钱大卫提的要求确实是不错的。陆总动心了很正常。快！陆总，我没有。哎，行了，现在再动手就表演过头了。坐下。我说婷婷呀，你平时不看电影的吗？这个演技里面应该增加一些内涵，才能更打动人，对不对？你笑什么？你也是。坐下。好好的一个阳谋，硬让你玩成了阴谋。那拉同盟对付马小牙，那不就是为了以小博大吗？啊，结果呢，先弄成了窝里斗，既偏离了主线，又给自己树了敌。哎，我说君君，你平时挺爱看书的吧？嗯，哎，这个我知道，你们都是为了公司好，所以呢，我希望你们以后能精诚合作。但是我呢，是一定会不留余力，想尽办法让小牙进公司的。各自努力吧。心情来这儿啊？我坐在这儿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赶紧熟悉一下公司的业务。执行总裁不好当啊，公司要发展，老板各种奇怪的癖好和要求就要被满足。是啊，还有员工们的期望以及投资者的欲望，我都得兼顾，确实不容易。你为什么要把自己放在架子上考呢？
之前的你不是这样子的，你很怕给自己惹麻烦。既然决定要回炉了，就已经做好思想准备了吗？你的动力是什么？死里逃生，对生命的重新认知。就算牺牲感情，所有的东西，你都没有关系，是吗？哎呀，不经历一番寒彻骨，怎么有梅花扑鼻香啊？ 以你现在的所作所为，应该配不上这首诗吧？现在的确是配不上。可当有一天这个叶枫成为行业内的佼佼者，以一副成功人的嘴脸在台上讲的时候，场下一定是掌声雷动。你野心倒是不小。赵总好像对我有什么误解。嗯，要不咱还是把话说开了吧。我觉得现在这种粗暴的原始积累已经不适合龙神万峰了。要不您去找孟总聊聊。 如果孟总不愿意做出改变呢？随着内部的人才流失，外界出现了越来越多了解我们的对手，比如像马小牙，甚至是聂婷婷，离开万峰以后，市场上的口碑都蒸蒸日上。虽然呢，我们现在有能力去解决这个问题，可是一个人的欲望如果无限增长的话，会连自己也无法控制。赵总，你是搞心理学的啊？ 你说，如果想要校正一个人的行为，是不是得从他内心去找源头呢？然而，一个人的内心往往是无法被校正的。嗯，这个就像开车一样，假如你乘车，司机正在危险驾驶，作为乘客该怎么办呢？是校正司机还是换辆车？好在你现在还没有想要换司机。啊，这么多年开车的人一直是孟总，至于他开的怎么样？ 真正有资格评价的也只有赵总您。你现在倒是变得挺乖巧啊。其实这么多年相处呢，知道您有极强的控制欲，被操控虽然不那么美好，但久而久之，就变成生命中的本能，从而对操控者产生无条件的服从。我对您呢，就是这种看法。 不好意思，啊，李欣然啊。嗯。事业固然重要，可终究感情还是美好的东西。哎，好，我一会儿过去。 你以后不许这样了，我必须这样。我找了这么好女朋友，我必须得到处去炫耀啊！你怎么了呀？看到陆雨辰和马小牙在那边卿卿我我，伤心了？哎，你说钱大卫会征得他爸的同意来找我，还是怎么着？他这种沉不住气的性格呢，应该今天晚上就会来找你。记住了啊！ 欲拒还迎，先拒绝。行，你们都是妖孽。呀，行了，你到底怎么了？这两天我总感觉有人跟着我。啊？别疑神疑鬼了，那是我爸叫我二哥派车跟踪我的，考察你呢。宝贝女儿才貌双全，多才多艺。 貌美如花，是老爸最爱的前世情人。你要是谈了男朋友，我以后打断那臭小子的腿。哎，这是他原话啊。那我现在在干什么？他知道了。只要他想知道的，什么都瞒不住啊。所以你呢，最近还是老实一点啊。
行吧。怎么啦？没有，我在想刚才对赵敏说的那些话。他找你了？他迟早会找我，而我就能趁机把种子埋下去。就算赵敏的心已经坚硬的像块岩石，种子也会顺着缝隙长出来，沐浴阳光。种子？你在暗示他什么吗？嗯，给你打个比方啊，比如说你遇见了有危险驾驶倾向的司机，你会怎么办？我跳车，或者抢过方向盘我自己开。大约就是这个意思。一直找不到你，你去哪儿了？找个老朋友聊了会儿天儿。什么样的老朋友，让你在聊天的时候把手机也关了？俗事。哎呀，酒色财气，你听了不合适啊，别问了。从之前的乔布、罗佳慧，到现在的马小牙，你是不是陷得有点太深了？当年我落魄的时候，是你提醒我，要么饿死，要么就把碗从别人的手里抢过来，我才一步步的混到今天。我这做了，如果不是这么做，咱俩可能不能有这样的机会在这安逸的聊天了吧？那你现在吃饱了吗？是不是也应该稍微讲究一下餐桌礼仪？嫌我吃相太难看了？可能吧，可能饿得太久了，肚子吃了东西还是饿，就是忍不住。我知道你喜欢马小牙，可是在我这儿不能成为猎手，那就是猎物，这就是规矩，规矩定了就不会改。我是担心你忘乎所以，被新的猎手给盯上了。你知道叶枫最近经常找财务去一一谈话，美其名曰熟悉业务。这不是很正常吗？新上任的 CEO 不查这查什么？再说了，龙身万峰的财务报表干干净净，他能看到的所有人都能够看，没有问题的。是，表面功夫是要做足，但是每个人都有一本只有自己才能翻开的账。你这么说话我都不知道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接了。你真没什么想告诉我的吗？要不这样，我去找一个有里有面的地儿，给你好好的表现一下餐桌礼仪。我不想去，我觉得现在各回各家比较好。先送我回家。你知道怎么应付吧？人家来不来找我还不一定呢，走了。还真让他给猜中了。出来。
聂婷婷跟我说你住在这儿，我有点事儿要找你。说吧。你不是失业了吗？我那是自己辞的职，好吗？哎呦，这不就跟失业一样？我想邀请你加盟前世投资。邀请我？啊。我刚赔了一大笔钱，我现在前脚进前世，你就得被你爸打死。别闹了，好吗？如果我能说服我后爸呢？赶紧回去吧，少挨几顿打。哎，只要你能答应，挨多少顿打都无所谓。你要再不松手，我电你了。是晚风的事吗？刘群走吧，马小丫也辞职了，现在对咱们家来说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。叶枫把刘全赶走了，自己坐到了总裁的位置，那可不是吃素的。你自信咱们公司有人能强过陈昌云吗？还有李健的丫头被惹毛了，还不知道发什么疯。您说的没错，但是现在这些都不是问题。陈昌云和叶枫素来不和，现在一个人当了 CEO， 另外一个心里肯定不舒服。这是内忧，润金屡次动作没占到便宜，陆雨辰肯定不会错过这次的机会。这是外患。李欣然虽然是五棵李子树的老板，莲儿公子的亲妹，但他们家的亲情关系向来冷淡，就算是叶枫真的攀附上了李欣然，李二公子也未必真的会对这个准妹夫和颜悦色。为了争夺家族内的话语权，兄妹相残，这也并不奇怪。我想我们的机会来了。那咱们怎么利用东升万峰这个内忧外患呢？陈昌云现在巴不得叶枫倒霉，正是一个拉拢他的好机会。这样万峰的一举一动就全都在我们的眼皮子底下了。这只是一种可行性而已，也不要小看了孟总和赵敏的人事整合能力。这个也不用担心，我们可以联合龙生润金，只要拿出足够的诚意，陆雨辰是不会拒绝的。龙生润金今年以来在市场上名声大噪，投资表现亮眼，但想再上一个台阶就需要更大的资本助力。如果我们和润金合作，就是名和利的完美组合。以咱们两家的实力，把万峰的市场份额吃下来指日可待。至于李欣然和背后稀奇古怪的五棵李子树的特殊关系，没准还能成为我们的制胜因素，给胜利增加了一份保险。有进步。既然和润金合作，谁说了算很重要。你自己能在陆雨辰面前拿到话语权吗？我不行。不等于白说。但是我有办法。只要马小牙加盟，就能把陆雨辰拿得死死的。就凭那点男女的感情啊？对。您不是教过我吗？只要是个人就会有缺点。马小牙就是陆雨辰的软肋，要不是因为跟孟浪有仇，他老早就是什么陆导演了，表演逼真着呢。他那些红脸啊都是伪装的，我早就查得一清二楚。我考虑一下。交给我来做吧，给我一次证明自己的机会。公司的运营以后由你来负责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。滚吧。孩子还是挺聪明的。孟老弟，咱们的围猎可以开始了。
你弄的？嗯，你没事吧，大哥？我是来上任的。是不就是来送你上任的？高兴点啊！宋柔，一天天，你便变，你是否厌倦？我和你面对面第几天？两人世界要几次排练，才温柔了时间？ 你说你看见这世界并没有永远，能多远有多远，要怎么兑现？可我为爱实现，到你身边，才有心动改变。你说你发现爱敷衍是我在成全，在伤痛的背面。谢谢钱公子。干嘛呢？走开！这两天不等咱，赶紧过半路给你带走行不行？ 啊，这个各位同，别喧宾夺主了，钱公子。你看他不行，你给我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马小牙的任职现场。从今天起，我就是前世投资的副总裁。好，好。 来来来来来来，谢谢。以后多多关照。这个今天啊，是一个双喜临门的日子。这第一喜呢，就是我家小牙上任前世集团的副总裁；第二喜呢，润金和前世达成了这个战略同盟协议，以后我带领的润金。 和小牙带领的前世将会携手并进，共创辉煌。鼓掌！啊，那个想来的、不想来的、眼红的、嫉妒的都高兴点，喝起来！来来来来来来来！嗯，把那个礼品往那边放，那……哎，哎。 你去收礼品去，快！好嘞，陆总。嗯，后不后悔啊？如果那天你答应了钱大卫，今天主角就是你了。选择了走正道，我和润金的命运就这么捆绑了。 祝贺您，当上了前世集团的副总裁。哎，大卫，你不知道吧？今天的叶枫跟以前不一样了。叶枫现在可是万丰的总裁。你好啊，叶总。你好。万丰的礼物扔了。啊。好嘞。小丫，要不要我给你介绍一下行业里那些叔叔大爷？好啊。高兴之至。 钱总总能找到这么好的地儿啊，开阔又私密。哎呀，我就不爱喝小口的，太矫情。没有矫情，就没有附加值。 我要是跟孟老弟的习惯都一样，
那李大公子恐怕一分钱也不会给我投啊。所以这种高难度的事儿，还是得你来办呢。我们通常称之为公关。哼哼，李家可是条大鲸鱼啊，随便一块肉，不得了。这叫鲸落，世上最壮美的重生。说人话。 一条鲸鱼死掉了，能养活多少臭鱼烂虾呀？啊！这才是我们充满活力的原因。嗯，马小牙怎么样？满意吗？一个活力满满的女孩。那就放手，让她联合润金去干。干谁呀？干掉我。 现场热闹吗？马小牙给你好脸色了吗？他理都没收，冲我们来的。这也是我所担心的，一个润金就够对付了，现在加上一个前世，我怕龙身万峰吃不消啊。孟总，您看，要不我们先暂停一下手上的运作，避其锋芒。你又怕了？ 那倒也不是，那就该怎么办就怎么办。马小牙是你的手下败将，陆雨辰是你的同班同学，这两个人都被你握在手里，不要怕。可是我现在已经确定五颗李子树投向了前世，那是李欣然的亲哥哥。您知道。 说说你的想法。我觉得现在安全起见，还是先把公司所有资源倾向陈总。不是不相信李欣然，我怕李欣然被那些所谓的亲情所干扰，做出错误的选择。我相信我员工的操守。至于你，叶枫，你是新的总裁。 你没有必要什么事情都问我，只要你有把握，就去办。去吧。好。聂总。对。 总，你别逼我跟你那句话，是不是特后悔叫副总裁拱手送人啊？你还真是口是心非。哼，崔总，陆总干嘛去了？好像是谈几个客户吧，反正得一整天。今天你别想了。你别拉我啊，我不跟你干坏事。虽然龙身万峰有问题，但是上一次前世。 派钱大卫进万峰当内鬼，竞争手段明显不光明正大。现在咱们陆总对马小牙上了头，他是有点被爱情冲昏了头脑。可是咱们得替他把关啊！我就是管基金的，当然得帮润金管好钱袋子。马小牙新官上任，陆总立马就跟前世成立什么联合账户，这不是赤裸裸的为感情献金吗？投资报告我刚看完，怎么能马上把资金打给前世呢？这么失智的行为！ 明显伤害公司利益的事情，我是必须阻止的。小牙可等着呢，让他等着呗。小牙是前世的人，你是润金的人，要时刻注意你的立场。我当然站润金这边，对吧？现在拦着打款人是你呀，得罪老板的心上人，那我可不敢。我什么都没看见啊。
等报告等了一下午，钱也没有打过来，眼睁睁地看着陈昌云去建仓。行，我回去教育他们俩，好不好？你这个没本事的老板！哎呦，你别吼了，我保证明天钱一定到，好吧？晚上我们回去再说吧，好不好？真是敬业呀，明明这会儿没有观众，还演得这么用力。你怕什么呀？是我负责在跟润金做对接，责任是在我。一会儿你爸来了，你就这么跟他说。但是是我推荐的你，我有不好的预感。你有什么不好的预感呢？哎，钱大伟，我就从来没有见过一个男的胆小成你这样，活得跟个鸡崽子似的。就这眼神，就你刚刚看我那样，没犯错我都想打你。你爸怎么还不来啊？我也不知道。马总，我们老板说请钱公子过去一趟。我们老板说只请钱公子一个人过去。行，汇报工作去的，紧张什么呀？腰挺起来，走了。马总，钱总说了，以后我们钱氏公司的所有投资和我们钱公子都交给您了，拜托。行了，没完没了了，急死我了，真是教都教不会。你知不知道，就是因为你这个怂样子，润金才会这么对我们，气死我了。小对不起，我让你失望了，你别走啊。我去润金啊，从今天起我就扎在润金了，他们敢不老实我就不走了。我拿你们的工资，我好赖也得为你们做点事儿吧，踏踏实实的。钱氏这口气我肯定得给争回来。套路我是吧，陆亦琛？不是，你从赵敏身上没少学看透人心的本事，合理铺垫来润金成为监军。咱俩说好了啊，我去了润金以后，他俩工作上有纰漏，你可别护着。简单呀，你但凡要是看谁不顺眼，一句话我保准给他开了。哟，这是捧杀我，先把我架上道德高地，让我下不来是吗？我告诉你啊，这事儿是这么回事，咱们俩平时在家呢，不管你对还是你错，我都会护着你，这叫不分明。但是到了公司以后，那就得公私分明，对不对？比如说现在。现在怎么了？现在在家里，在家里就得不分明。我走开。哼，还有心情喝咖啡啊？昨天钱氏那面可发脾气了。关我什么事儿？我恪守我的本分，不能让老板犯错误。你明明就是诚心的。哪诚心了？重大投资得投决会通过，现在投决会都没开，我就是不同意放款。你满脸都写着道理，现在陆总很生气，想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坚持原则又没有错。搞砸了吧？什么情况？正牌女友回来了。哼，这下得哭了吧？你那一箩筐的道理，看看在陆总面前到底有没有用吧。
现在你最怕的人也来了。你。陆总，你别生气啊，是你的错，别拉扯。陆总，可我没觉得我有错。嘴还挺硬，肠子都悔青了吧？怎么着啊？指望我给小孩子送回去？说，是聂婷婷没脑子，中了您的计。但聂婷婷没全错，我建议公事公办。前世间派小孩来做监军。咱们不能没有动作，所以，我建议让聂婷婷去给马总当助理，这样子可以监视前世，而且还可以保证我们的利益。助理，有这个必要吗？是有这个必要。马小牙出了名的公私分明，他不会因为您对他好就偏向您的。可是我去当助理又不合适，一旦我们闹起别扭来，你考虑公司利益还得顾及他，所以我觉得郑军比较合适。陆总，想跟你谈谈合作的事。哎，你来的正好，这二位挑一个当助理。我不需要助理啊。老板有老板的事要忙，对不对？你们三个打工的，你们自己商量去啊。什么意思啊？公私分明。老崔，哎，老板，替我盯着点啊！我出去拜访下客户。这打起来咋办呀？打起来你就拦着点呗。辛苦了。谢谢。别选我啊！我刚回公司，搞不清楚状况。跟我这边对接呢，可以拿到前世和润金的双份奖金。我不缺钱。大声点，您就是缺爱。我虽然缺钱，但我不在乎。那就没办法了，那这份工作就只能让小崔来代劳了。那他最适合不过了。还有一点我得跟你们俩说明一下，我这次代表前世来润金呢，主要是给你们的陆总施压的。为了避免最后跟龙申万决战的时候出现任何的问题，像你们这两颗定时炸弹是非常不适合留在双方合作团队里面的。我的意思，你们俩听懂了吗？翘班就走呀？不是说好晚上一起吃饭的吗？不是，我临时约了个人，我得去见个朋友。不是，你怎么那么多朋友啊？改天再介绍你认识，好吧？我确实有点事，你赶紧回去上班去啊。到几点呀？再晚我都等你。我今天我都不知道几点，可能有点晚。可是今天是我生日。哎呀，你说我怎么把这么重要的事给忘了？不过今天的事儿确实比较重要，那这么着，我下次给你补办一个特别盛大的生日晚宴，然后再给你补一个特别棒的生日礼物，好吧？乖，听话，回去上班去，啊，走了。你怎么这么坏呀、啊？非得把我推过去？你答应不就得了吗？孟浪那伙人就是邪恶分子，陆总要对付他们，肯定有风险。咱俩现在要是被排除在运作之外，跟被公司开除有什么区别啊？是你先耍心眼的啊！你前两天还算计我呢，你
要不然下了班咱们三个去聊聊。来吧，都坐到一块吃饭了，就别别别扭扭的了，喝酒吧。少在我面前秀优越感，没有我，你能当上钱氏的副总裁？聂婷婷，怎么了？还不让人说了？要不是我向钱大卫推荐的你，现在钱氏副总裁就是我。这事跟我没关系啊，我不知道。是聂婷婷推荐的我。我不知道，跟我没关系。这不是你的主意吗？好啊，你们都安排好的。以我这个人的性格，我不想干的事儿，没有人可以强迫得了我。你别说副总裁，就是董事长，我也不会干的。行，你们行，总有一天我也会成为高层的。哟，志气挺好啊！别讽刺了，明明看不起我。我可从来没有看不起你们。真的，聂婷婷，你们俩在我心里，个顶个的厉害。一个明着使坏，一个暗地下手，你俩谁我也惹不起。我说句心里话，我一开始来万丰，从没想过要跟谁争，我是把每个人都当成朋友的。你别这么说，你这么说我也不会内疚的。其实，我想想之前，觉得有点对不起你，有时候会觉得内疚，但我有我的想法，有我的坚持，所以我不会改。不用改。没人让你改，怎么开心怎么来。真的，你也一样。我现在的目标就是抓住行业里的坏蛋，首先是孟浪。这两年，我也想得挺明白的，人跟人之间嘛，只要基础三观都一致就行了，对吧？有的时候我们相互不喜欢对方，但我们有共同的目标，咱们就在一块儿，就是伙伴。表面上关系再好，道不同也不相为谋，是不是这个理儿？别人都说咱们是塑料姐妹花，我觉得塑料姐妹花挺好的，经久不衰呀。你别看咱们三个天天打了好好了打的，我相信对付那些坏蛋，咱们的态度肯定是一致的，都是会出手的。所以我敬佩你，聂婷婷，有勇气从万丰主动离职。其实，有的时候。他的工作表现还真挺让人心生敬畏的，所以虽然不喜欢你，但不得不尊重你这个对手，觉得你特皮实。我跟你说，前两天有一个司机倒车压了我的脚，他还下来讹我。如果我身边有马小牙这样的女壮士，我也不至于被讹了500块钱。怪不得呢，我那天看见你走路一瘸一拐的。但是我也挺厉害的。我忍着疼跑了6家客户，我没有让陆总失望。以后有这种事儿找我。专业清理垃圾人，我跟你们说，人际关系中也需要环保卫士。他找你，那我呢？也找我。只要咱们在一块儿工作的时候，我能管得过来。要是谁敢欺负你俩，那我全包了。那咱们也说好了，工作上你们俩得配合我，得帮我呀。一定配合。啊，那我就全力以赴吧。你们俩现在说的话可不能再给我翻篇了。你来干嘛呀？和好了。你这人挺逗啊，出了事儿比谁跑的都快，事儿搞定了，人就出现了。看好了啊，这就是男人。老板，给这桌加几个菜。太好了，有人买单了，大家多点几个，咱们吃点好的。来，把酒拿过来，喝起来。来。清澈的眸，温热的汗水，迎着日出那缕阳光，张开翅膀，流淌在春夏，穿梭着光阴，疲惫又被倔强的初心。天亮，迷雾重重，千面火焰遮不断我凌云的翅膀。当鹰飞向我山，晨曦的羔羊，炽热的心跳，紧握所有以往之前，新的方向，对准要到达的。